这就是被记入吉尼斯世界纪录，被称为天下第一奇村的丰岩洞村。它位于云南广南县安王村的崇山峻岭之中，以前洞口周围被树木藤蔓遮掩，外人很难发现。全村共60多户，300余人，穴居于一个山洞里。洞口宽126米，高137米，洞内面积大约7500平方米，相当于11亩左右，简直就是一处洞天福地，现实版的《桃花源记》。他们共用一片瓦，同进一道门，即名全村应，相处一家人。丰岩洞村最初是躲避战乱逃匿于此，全村有6姓，历经9代，相继在这里生活了数百年，直至2000年，他们才全部搬离，留下了一个完整的穴居文化遗迹。